喝冰水啊？咳嗽为什么不能喝冰水？因为我爸爸妈妈都说冰水会让病情加重，会让痰变多，更伤喉咙，会咳不停嘞。这其实是错误的观念。第一，感冒是和病毒感染有关系，喝冷水或是喝热水并不会减缓或加重病情。第二，喝冷水或是喝热水主要还是和自己的舒适度有关系，像是扁桃腺发炎或者是肠病毒口腔溃疡造成的喉咙痛，喝冰水有助于减缓不适，避免脱水。第三，摄取充足的水分才是最重要的。成人建议一天摄取体重乘以30cc 的水分，如果有发烧的状况，建议再摄取多一点水分。那有哪些特别的症状不能喝冰水？如果本身有气喘的病人，不建议喝冰水，因为可能会造成气管收缩，加重咳嗽的状况，或者是当你正在发烧的时候，也是不建议喝冰水的。